每天，我们都在做出无数决定，从选购日用品到投资理财，甚至是选择孩子的学校。但你知道吗？有时我们的选择并不像看起来那么简单，背后隐藏着经济学的深奥智慧。今天，我们将一起揭秘生活中那些看似平常的决策背后，影响我们思考的7个经济学常识。让我们跟随这些故事，一探究竟，如何更聪明地应对日常生活中的经济挑战。这是张明，一个普通的上班族。虽然每年老板都给他加点工资，但他总觉得钱越来越不够用了。怎么回事呢？你看，虽然张明的工资是涨了，但他发现房租、孩子的学费还有看病的费用都涨得更快。这就是所谓的坎地龙效应。简单说，就是钱变多了，但是并不是每个人都能同样感受到这些多出来的钱。想象一下，如果政府觉得经济不够好，需要多印点钱来让大家多花钱，这些新印的钱首先会到达大公司和很有钱的人手里，他们用这些新钱投资或买东西，价格还没涨。可是当这些钱渐渐多了，开始流到市场上，买东西的价格就开始涨了。这时候，像张明这样普通的工作人员，手里的钱虽然多了一点，但买东西时会发现，同样的钱现在买不了以前那么多东西了。这种情况会让像张明这样的普通人感觉生活越来越紧张，而那些最先拿到新钱的人和公司，则可能变得更富有。这就是为什么即使经济看起来在增长，普通人却可能会感觉自己的生活质量没有改善，有时候甚至感觉更差了。这就是坎地龙效应，它告诉我们，经济的好处并不是每个人都能均等享受的。这也解释了为什么有时候我们会感觉钱越来越不值钱。想象一下，你在超市买水，你已经拿了1瓶，然后手伸向第2瓶时突然停下来想，我真的需要更多的水吗？水很便宜，但你知道，即使再买1瓶，你也不会觉得有多大区别，因为你已经有足够的水喝了，多这1瓶并不会让你感觉更好。现在想象你在珠宝店里看到一颗闪亮的钻石，钻石不像水那样必须，但它很特别，能让人心情大好。虽然钻石很贵，但它给你带来的快乐大得多，这种快乐是买第2瓶水时无法得到的，所以你可能会想，买它值得。这就是边际决策。边际决策不是考虑每样东西的总价值，而是考虑每增加一件东西给我们带来的额外快乐或好处。如果额外的快乐足够大，我们就可能愿意为此付出更多。所以，下次你在买东西时，试着想一想，这额外的一件东西会给我带来多少快乐？如果答案是很多，那么它可能就值得那个价格。想象你走在购物中心，突然看到一家店铺前挂着5折大甩卖的标签，心里是不是觉得挺兴奋的？这种感觉就是商家想要我们有的。这就是定价机制在起作用，商家降低价格，我们就觉得买到了便宜货，感觉自己捡到了宝。当我们看到打折，我们的大脑会激动起来，认为这是一个不容错过的机会。即使我们原本可能不需要这个商品，看到打折2个字，我们的决策就会被影响。商家其实很聪明，他们知道怎样通过改变价格来吸引我们。他们可能把原价标得很高，然后做个大幅度的打折，让我们感觉得到了很大的优惠。这种策略让我们买了很多东西，可能回家后才发现，有些东西我们并不需要，但商家已经通过这种方式让我们买更多东西，达到了增加销售的目的。下次当我们再看到打折信息时，可以停一停，想一想，这件东西我真的需要吗？这样我们就不会被价格左右，可以做出更理智的选择。想象一下，你在商场里走着走着，突然看到一台电视标着半价，心里是不是觉得这是个不错的机会？这时候我们通常会被特价2个字吸引，感觉这是个捡便宜的好机会，可能会想，这么便宜，不买对不起自己。买回家后，开心地安装好，可是用了几天，发现画面质量并不如在店里看到的那么好，
甚至有点卡顿。这时候才意识到，原来这台电视之所以便宜，可能是因为它是即将淘汰的旧型号，或者有些小问题，这就掉进了所谓的价格陷阱。商家有时候会用这种看似划算的促销来清仓处理不那么畅销的商品，他们知道大家喜欢便宜货，所以用低价吸引顾客，即使商品可能有点小瑕疵。了解到这一点后，我们在看到特价标签时，可以先停一下，想一想，这个价格真的合理吗？这件商品我真的需要吗？它的质量怎么样？这样我们就能避免冲动购买，不会那么容易掉进价格陷阱。想象一下，一位家长要为孩子选择一所学校，他会上网查学校的成绩，问问周围的邻居，看看学校离家有多远，学费多少。这是因为他想为孩子选一个最好的学校。这种行为在经济学中叫做理性人假设，就是说我们在做选择时会尽量考虑所有信息，试图做出最好的决定，以求得最大的好处。同样，想象一个投资者，他在投资前会研究很多数据，比如公司的财报、市场趋势，甚至是经济新闻，都是为了做出最好的投资决定。即使是在超市购物，我们也会看价格，比较品质，选最划算的一款，这些都是理性决策的例子。但是我们不总是那么理性，有时候情绪或者一时的冲动也会影响我们的选择。比如因为一时高兴买了很多不需要的东西，回家后可能就会后悔。了解到我们不总是完全理性的，可以帮助我们更好地理解为什么人们有时会做出看起来不那么明智的决定。这就是为什么在做重要的决策时，我们需要尽量多收集信息，多思考，以避免冲动行为。想象你在超市里看到很多商品都在打折，你开始放很多东西到购物车里，即使这些东西你原本并不需要。这时你可能觉得自己捡到了便宜，感觉非常开心，但这其实是一种叫做经济学偏差的现象。当我们回家后，可能会发现买回来的很多东西其实并不需要，甚至找不到放它们的地方。这时我们可能会问自己，我为什么要买这么多呢？行为经济学家研究这些行为，发现我们做决策时常常会受到情绪影响，比如看到打折就兴奋，或者因为别人都在买，我们也跟着买。这种从众心理，或者因为一时的兴奋而做出的购买，都是经济学偏差的例子。我们认为自己在做理性决策，实际上却可能只是情绪在驱动。了解到这些偏差，可以帮助我们下次购物时更加小心。在看到大量打折商品时，我们可以先停下来想一想，我真的需要这个吗？这真的是好交易吗？这样可以避免不必要的支出，做出更明智的选择。想象一下，小张想买一辆二手车，他在车市看中了一辆看起来很漂亮的车，车商告诉他这车几乎跟新的一样，没有任何问题。车商当然希望车卖一个好价钱，所以他可能不会告诉小张车的一些小问题，比如引擎有时会发出奇怪的声音。小张回家后上网查了这型车的评价和历史信息，他发现有些车主提到过类似的引擎问题。为了更安心，小张决定请一个专业的汽车检查师来检查这辆车。检查师很快发现了引擎和其他一些隐蔽的问题。现在小张拿着检查报告回到车商那里，讨论车辆的真实状况。因为他有了和车商一样多的信息，他能更公平地谈判价格。通过这种方式，小张避免了因信息不对称而做出不利的购买决定。这就是为什么了解全面的信息，在买东西之前做足功课是很重要的。在我们的生活中，无论是购买车辆、房产还是其他重要商品，信息都非常关键。有时候卖家比买家知道的多，这可能导致买家处于不利地位。幸运的是，通过网络资源、第三方检查和用户评价，我们可以获取更多信息，让每一笔交易更公平、更透明。在这短短几分钟里，我们一起探索了隐藏在日常生活决策背后的经济学原理，从理性选择到信息不对称，
每一个概念都影响着我们的思考和行为。希望这些洞察能启发你，在面对生活中的各种决策时，不仅更加理性，也更具备批判性思考的能力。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不要忘记点赞和订阅我们的频道，分享给你的朋友和家人。每周，我们都会带来更多启发思考的视频，帮助你更好地理解这个复杂的世界。